尊上似乎对我的身世颇感兴趣，我乃蜀地孟州的书生，是真是假，我自会调查。我之所以努力到现在，不是真的想成为你的徒弟，常伴你左右，哪怕是赌上我这条性命。从今以后，你就是我长留圣仙，百子画的徒弟了。这一切真的不是在做梦吗？我真的成为尊上的徒弟了。 周一至周五每晚8点到10点，《花千骨》正版手游《花千骨》在中视。